有一句话叫做宫门里面好修行，大家听说过没有？宫门是什么？当干部的就是在宫门里面办公，不是为自己，是为老百姓，叫宫门，是不是？为自己是私门，为大众是不是叫宫门呢？对不对？为什么叫宫门里面好修行？大家知道吗？宫门里面特别好修菩萨道啊！你们看过《了凡四训》没有？那了，樊先生一开始被算命先生算定了命运，是不是？后来遇到空谷禅师指点，他就知道做好事改命运了。他一开始没有当官时就发愿做好事，后来当官，他一发愿做多少件好事。有一次他发完愿以后觉得哎呀，这么多愿行不行啊？但是没有多久就梦见神跟他说，你这个愿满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当官出了一个好的政策，利益全县，一下子功德就满了。为什么呢？你这个好政策出去，那不是一个人受益，而是全县受益。如果官够大，那全市甚至全省全国的人受益。大家想一想，一人受益算一桩功德，那有多少人不就多少功德吗？那还用修很久吗？一件事去做，3000件得做3000次啊，对不对？发愿修10000件功德，假如一件去做，得做10000次，是不是啊？但是他出一个好政策，利益10000人，这一念之间，10000件功德就修成了，快不快？这不就是宫门里面好修行吗？所以当官的假如一起善念，那积的福报大了，知道吗？因为他面对的是他管着的那么多人民啊，甚至还不止人民，知道吗？有时还利益到他这个县、这个市、这个国家，甚至全世界里头的这些动物、微生物，甚至是鬼神，对不对啊？比如说保护一座山，大家想一想，利益多少众生啊？不光是人有了很多的氧气，因为树被保护了，氧气就多了。不光是人受益，而是山里头的飞禽走兽，种种的微生物也都受益了，甚至山神、鬼神也都受益了，是不是啊？所以宫门里头好修行就在这里，知道吗？一个决定多大功德啊，是不是？这位是普法住持，普法住持法号释普法，是云门宗法脉第15代传人，现任益阳华林寺住持。普法住持佛学造诣颇深，精通禅理。点击微信右上角加号，输入华林寺拼音加数字11，即可找到普法住持。欢迎广大有心之人结善缘，行善事，积善果。